大家好，我是唐凤，很高兴今天能够跟大家介绍这款耳机，它叫做 NCKU 成荣，成大的成，榕树的榕。这个呢是成大的学生创业团队 Hardcraft 在成大的金石创业课程和成大圆梦计划的指导之下，经由成大技转中心育成辅导，最后获得了教育部 U-START 创新创业计划制造业首奖的一款作品。我在十天之前3月26日颁奖典礼的时候就问团队说，诶，这副耳机看起来很不错，可不可以借我个一阵子，我可以写一个开箱文。那后来呢，团队就完全想都不想就说没有，直接送你。所以呢，开箱文就直接升级变成了开箱影片。这十天以来我一直在用这副耳机当做我的主要耳机，它有耳麦的功能，所以包含我从视讯连线开机器人到多伦多或者是参加美国的会议都是用这样子一副耳机。这副耳机我觉得不只是非常有设计感，那个线条非常的优美，做工非常的精致，而且呢很重要的是说它完全没有特别强悍的、特别亮丽的或者是特别炫技的这样子的一种调音。相反的，因为我使用耳机的习惯，常常是一戴上去之后连续开个两三个小时的会议都是非常常见的事情，所以呢它比较温润的这样子的调音，非常让我能够在长时间的工作的时候还是能够融入在实际当地的视讯会议的那样的场景。所以呢这个广告文案上面说它让听音的体验轻松又惬意，这个确实是没有广告不实的问题。那而且我也很喜欢它群众外包的这个精神，因为这个耳机在当时是有一个成大学生自己设计耳机的比赛，是透过投票的方式投出了当时第二号的这个作品。有一位 D Car 上面的朋友说，诶，个人是喜欢二号，觉得很科幻的一个感觉，如果赢了就很想卖。所以不管是它的包装是由成大人的一句话所组成，或者是这个造型是由成大的投票比赛，我觉得都是充分彰显出学生创业它不只是一个人的创业的力量，而是整个学校的朋友都可以一起来加入这样子的活动。那我们就实际带上来听一下 USAR 的主题曲《沸腾梦想》。持之以恒，持续奋斗。